我发现有一些花朵没有哎，兰花、橙色、玉兰，好多花哦。教主的重点错误，波浪服秘书气噗噗。我的重点哪里错了？我看一下啊、哦，我的重点是回群主，不是人头，不是。我有讲完，我只看到人头会动，很恶心。他们以为你重点错误了吗？没有啦，哎、欸，就小起点那个图，人头突然在那边动了动，你不会觉得恶心吗？会啊，对啊，哇、哦，好久的回忆啊。小花盆要22个，这么多、哦，你要多少个花盆做装饰啊？22个，22个花盆，村民啊，好多、哦，而且我操、嗯，对不起，我不该骂脏话，怎么的、啊？我用右键射死的怪，不会加经验哎、欸。嗯，用右键射死的怪不会加经验。对啊，我的手里剑是右键射死怪吗？哦，然后射死竟然没有加经验、欸，那怎么练？左键近距离打吗？对啊，不然要这样子了、哦。哇，不要多送我几颗，那好恶心。嗯，我的水桶，我的水桶，哦，水桶在这里。这样不对啊，左键，耶，无限水源。Pink， 对啊，明天有还愿了，阿基等着他，阿基等着他。我打死都不，你别我你怎么等我等我等什么？嗯，你等着啊，10点那个月许是一晚，对对啊，我们要联合还愿吗？没有了，你等着啊。不会买，没有你不会买，我送你啊，没关系啊，可以啦，我们就一起被下吧，耶、yeah! ！这样吗？耶耶，团团好开心哦、喔，很开心啊。那送，等下影月会实况那个吗？影月我不知道，应该没有吧。好，那我就丢，我就买给你，互送。这个没有影月，影月你有跑不跑 Laser Two 吗？没有吧？我有上次有跑一下，就是哦会晕对不对？啊，还愿不会晕啊，还愿不会晕，不会晕啊，还愿不会晕啦，可以啦，可以啦。欸、恐怖游戏还好。你很想大家玩哦？对啊，要死不要找只有自己死的感觉。对对对对对对对。哎、欸，等一下我要找什么？忘记了。嗯，我靠，没事，痛。然后再来看影月会不会再去找一个替死鬼，然后就变成跟上一次 Outlaser 2一样那个抓水鬼的概念。你们这个就是之前脸书 PO 的那个啊，你要找几个人分享，啊、不然你会死掉这种感觉。这很好笑哎、欸。那我就去找 Moco 啦。我以为你没有，你应该先去给杰克，然后杰克给 Moco 之类的。也对，是可以啊。没有，大家比较想看杰克玩还是 Moco 玩聊天室？掉落物，然后 Moco 应该会丢给小怪啊。Moco 上次丢给谁？我忘记了，我记得他有丢，我忘记是丢，好像丢给黑羽，他丢给黑羽啦。啊，黑羽有玩吗？哦、黑羽没玩完啊，他太忙了吧？我记得他也没玩完。我是玩完跑去厕所吐。哎呦，啊，对啊，是真的吐哦。那个压对压迫感太大，对晕，他是压迫感压到，就是觉得真的不舒服，就跑去吐。嗯，压在你身上不舒服，压在你身上。对啊，上次叫我做什么这个西洋剑对不对？来来来来来，那天如果西洋剑在打 BOSS 的话，看哦，这样有比较强吗？跳了吗？对啊，这样有比较强吗？大家好喜欢送给杰克哦，那我送 Moco 好了。什么跟什么？论女装就会上热闹了。上热闹？我的激光枪还没有不回。哎、欸，对呢。金胡萝卜。感谢提醒。
来去做。我要去找花朵了，看一下我现在需要什么。花朵，郁金香哎，旁边就有郁金香，太棒了吧！花朵，找花朵啊，花朵，花朵，我的花朵，花朵，你是我的海朵。我忘记海朵，又要海朵是不是？又要海朵？哎、欸，哈记，我跟你讲个恐怖的东西，等一下，谁是哈记的海朵？哎呦，哦，所以你是哈记是路亚是不是？还是你是米尔？没有哎、欸，官方说晚上九点，他后来的贴文都是九点，还是他又改了？你说珍珠美少女的官方吗？珍珠美美少女不是是珍珠美人鱼，我讲美人鱼啊，美少女。等一下，哎、欸，哈记，我要跟你讲一件很恐怖的事情。嗯，耐久滴放不回没用，他帮你修到满的。他直接帮你修好、oh, 对、oh. 这边都是不回装不要的美人鱼记了啦人鱼记人鱼记听过飞鱼记啊那你介绍你要怎么讲你自己啊大家好我是美人鱼记然后呢你变身你要喊什么变身喊什么他变身不是都有个台词吗水色珍珠音调那个、哦对啊，你要什么台词啊？水色哈基坏掉，它不是水色，它是我的头壳坏掉，好多蝴蝶哦，我的激光枪哦，没有，我没有激光枪，还没做，谁有疙瘩？我哥大不是繁星加油吗？油等一下我、啊、我回来要干嘛、啊？找、哦、石头，然后再抓 butterfly， butterfly。哦，你要拿去种地板变花吗？哎、欸，不行哦。哎、欸，团团，跟你讲个好消息。哈嗨嗨，哈基最近很想玩，很想玩什么？还记得想玩什么 ？Don't stop！ 哦，是啊，他记得想玩还愿了哈，我知道啊，我知道啊，别玩那东西了，我知道啊，超棒的，哎、欸，哦哦，我一定会送给他的，哦哦哦，你是要酿药水直接酿啊？我家就有很多，那我去你家酿，好啊，可以直接增加啊、哦，椰子药水，你有没有多的椰子药水？哎、欸，应该是有啊。那时候做一套新的装备就有，嗯，在地狱门后面右边箱子，蓝白条纹珍珠印第，蓝白条纹是怎样？你就昨天没参与我们哈？我昨天没有啊，碗的颜色啊，我不知道你的碗是怎样，那边碗怎样？机关地狱门后面，哦。后面，哦、oh. ，右边箱子缺一个，这是整合包吗？算是吧。至关主，坏事。流明，流明定又是什么东西呀、啊？流明定，听起来像一个人的名字。对啊，那个是那个吧？阴阳师那叫什么？哦，流明定，我家有。秦明、啊。我加油！四米三呐！哦，我会做，我会做了，我会做了，我这边也可以做，可以，可以，可以。流明地加多少啊？感觉好少，一六。嗯嗯，很薄。目前还愿还没看到人家拍，废话，他还没出啊！还没出啊！你太急了吧！还没出啦！哇，讲出我就说，哎、欸，那个谁谁谁实况过啊？哎、欸，为什么？哎、欸，云月啊，为什么射死怪没有加、啊？没有加吗？对啊，我看看，哎、欸，有啦，怎么只加四而已？为什么？是我不知道。是凋零骷髅特别弱吗？那要换别的神怪钻了哦。哎、欸，真的只加四哎、欸，天啊，好少、哦。啊，有。那我去找神怪钻来偷利用来用了。你
直接放在我家的就好啦。啊，你觉得你愿意借我用哦？我现在这一只暂时不用练啊。那你以后挂网要挂哪里啊？啊，我就是一样挂，我挂在那边，我挂在那边主要是要挂那个啊，作物啊，只是武器是顺便而已啊。哦，你那边作物也挂得到啊？挂得到啊，找啊都在附近啊。啊，好啊好、啊，你帮你加油。为什么连盔甲座也发亮啊？好恐怖哦！他是感觉是拿周围他都会亮吧？不然你看，对啊，我拿着你也发亮啦、啊，就周围的人全部都会亮啊。哦、那叫哈基做这个就好啦，就不用放那个。啊？没有啊，没事。等一下。嘿、hey. 哦。嘿、hey.。周大伟，你刚刚讲什么坏话？没有啊，没有啊，怪怪的，没有人敢讲你坏话、啊。为什么把剑 Q 出去了、okay. 你这些都坏蛋啊！好烦哦，我现在在烦恼我的抽屉要放什么东西啊？太多抽屉了哈。对啊，在想到底要怎么放，就是摆会比较好，比较整齐之类的。哎、欸，我打死你们这边也是一次加四而已。不知道哎、欸，哇，把枪认主人哦。嗯，还是我可以加桶啊，增加经验有比较用有用吗？增加经验不是喷出来的经验吗？对啊。嗯。好，我去跟怪塔。有有人说小柯比较好笑啦。啊！然后有人把兔兔的声音听成那个、啊、小柯的声音。小柯，因为其实刚刚是小柯啊，这是他的第二形态。第二形态？哇，他越来越二了。有第一形态跟第二形态。嗯，我这个兔子进来玩的话，伺服器一定爆炸。为什么？因为养一堆兔子吗？还真的是哦，真的会去放藤蔓了。就说曾经新大陆那时候伺服器突然爆烤，想说怎么回头看到就一大堆兔子围着他，都是兔子。他还说：“哎、欸，你看很可爱吧？”我说：“杀掉啦！”哎、欸，很那个哎，太多了啦！他到底带了几只可以让伺服器用到那个啊？我觉得有点猛哎、欸！那是我唯一一次下令要杀掉兔子的那个指令。就看到兔子飞在空中，大概过个二十秒才掉下来，太夸张了，就知道多恐怖了。嗯，养太多了吧？养很多啊，就手上全部都拿着黄色浮光在那边狂喂啊。哇，我觉得我今天没做什么，就已经要过一个小时，哎、欸，过快两个，哎、欸，快两个小时、欸，哎，对不对？很正常啊，好烦哦、喔，一天就这样子、啊，一天就这样、啊，还想去自走棋啊？不是啦，我是在想说，我以为我今天可以整理很多东西，结果才一点点而已。没有没有，没那么简单，没那么简单。有、哦，有。我要把这个快速挖空。好啦，不过这边整理干净，这边整理好也看起来蛮爽快的，爽哦。嗯对啊，爽啊，爽爽爽啊！这也可以讲到爽呀，爽啊，爽啊！嗯，旁边有电梯，什么电梯？旁边有什么电梯？就你了，这个吗？黑东西，这个、啊，这个去看影片就知道它是什么了。Yeah. 想知道吗？去看今天的影片。想知道吗？我有看，我有看。还遇到挫折，不是挫折啦，瓶颈。对啊。想知道它是什么吗？去看影片啊。还有煤炭哦，忘记煤炭了，放一次。安早安。午安晚安。你怎么不做打哎、欸、啊这应该是雷劈的。啊、然后我家的树有一半不见了。哦、是被雷劈到的。
大背包、哦、也是有可能是有没有背包的关系啊。对，之后来做一个。哎呦，哎呦，荧光石粉。电背石啊？不是啊，你不杀兔子，那个伺服器玩不了啊。它会死掉哎、欸。你说兔兔会死掉？你一动一格过二十秒才会动、啊。会练背。哦，还有铁锭，对，还有铁锭，放一下。怎么练装备比较快啊？来我家啦，铁厨女啊，铁厨女是什么？你来我家，你来我家，你赶快来我家，很快。铁厨女，来吧，处女座的好伙伴。好，等我充完装备。可是你要快的话，在线人数要三个才会快，三个以下就不要这么卡的状态。哦，就最主要是杰克那边啊，太恐怖。杰克那边的东西吗？边这边你嘞？流明定什么效果？看一下。一下我还在帮我装备充电。流明定的效果是光照派加荧光，是吧？哦，荧光的话是在黑暗的地方会发亮。好哦 ，Waiting for server 。来把这边掏空。啊，玻璃要放哪？好烦哦。放这。他为什么？你们分箱子，你们都怎么分啊？分箱子就是对啊，就是那个箱子啊，就是一些分类啊，物品分类怎么分？怪物掉落物，然后、嗯、方块、植物，嗯，然后方块的一类，嗯，植物一类，你去啊，所以就三类而已啊、哦。然后按右键，我刚讲那么多类才三类，没有啊，不是啊，不是，就怪物掉落物、食物跟什么方块，对啊，三类啊，还是你刚刚有被吃音，我没听到。你掉，你这里会不会死啊？不会啊，为什么会死？你不是在回血吗？可是回的很慢嘞、欸。没有啊，你刚刚没有吃到 buff， 你没吃到 buff 吧？有了，要被弄死了哦。我从来没有死过哎、欸。死翘翘喽！不是，你站太远了，你先来这边吃个 buff 好不好？要死了！你等你吃到有回血跟保持度的 buff， 你再进去。有啊！为什么你会死？我知道为什么了，等一下你出来。哎，笑死了！你笑死！你现在穿什么装备？我就只有戴着头盔啊。你看会死啊！来，我去拿我。我去拿楼上装备给你。耗电好了，算了，你应该可以了。要死喽！要死掉喽！我从来没死过，怎么会死？欸，帽子爆了。粉色、红色、粉色、红色。上面做一个箱子放花好了。帽子怎么快爆了、啊？你是先用火木那些做成的吗？啊，先用活木做啊，让它增加沙草啊。我说那个啦，哈基。啊、哦，哈基。我用活木增加沙草。用活木跟纸啊，或那个啊，活力碎片啊，活化碎片。活化碎片不用了啦。那增加沙草而已啊。没有，活化碎片是可以增加沙那个强化沙草。哦，它也可以啊、哦。嗯，啊，那个精华锭才是增加那个可以挖到活化碎片的。嗯哼。为什么要活木啊？增加插草啊，不然用纸也可以啊。粉色跟红色，粉色。你们有没有粉色郁金香跟红色郁金香？看一下我，好像用掉了、欸。一定要郁金香吗？我没有。对，我要郁金香，我要花朵。我有红色郁金香，你被花朵。嗯，因为我的房子升级要用到，我有一个郁金香，我来了，我来帮他升值，然后再还你，可以哦，怎么增？帮他升值，
让他升。倒啊！哎呀，感谢礼物，粉色好像前几天用掉了。感谢灰灰，对加。好像粉色，刚刚开始做而已。粉色神秘化啊，这不是？不是不是。好，我先去让他增值。好，我帮你找粉。一二三，好，还没修，忘记了。嗯，走，是砰，对，嗯，魔法木也可以一次加三格。哎呀，魔法木，你从头到尾都是讲我现在没有的材料，哎。尴尬了，尴尬。我还记得你就是上次跟我讲要做戒指的哦，尴尬，天地啦。我们在做什么？在各自弄各自的东西。嗯，我在整理家里，他们在干嘛？我不知道。我在盖房。是不对，我在叫人盖，你在叫人盖房子吧？我在叫人盖房子，叫人盖房子。哦，怎么了？懂了吗？我现在才，因为我原来不，我原本不知道铁处女的本身的意思是什么。哦，啊，你根本不知道，哦、不知道，你现在知道？对，你还特地去查，好、哦，居然，哦、就跟昨天的一样。蓝白条纹，哦哦哦哦哦哦，好的，怎么了？稍微懂了，我一用就会后悔。魔法木有缺点，什么缺点？直接讲，我不想后悔。结果就说你已经后悔了，来不及了。我会后悔你问了我这个问题，因为你会被逼着讲。